Hello， 大家好，浪子走中国，用脚步丈量中国。我现在在美丽的海滨城市秦皇岛北戴河。这个视频我带大家走进北戴河的一个旅馆村。在这个村的宾馆旅馆多如牛毛啊，至少有几百家。这个村叫刘庄啊，以前是北戴河海边的一个小渔村，随着旅游业的发展，也带动了这个村的旅馆业。在这个村，家家户户都开旅馆，每一条胡同都是宾馆。在旅游淡季，这些宾馆旅馆都不贵啊，但是在旅游旺季的时候价格就比较贵。北戴河是著名的疗养度假胜地啊，每年吸引着大批的游客来这里度假。选择住在海边也是很多游客的首选。前面是刘庄夜市，晚上的时候非常的火爆。这个村的地理位置非常的优越，离海边只有800米。前面就是刘庄夜市，我们走一走刘庄夜市。前面这条夜市街是直通海边的，在晚上的时候超级的热闹。街头随处都可以看到情侣。住在刘庄民宿区，晚上出来逛逛夜市，吹吹海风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基本上每一条胡同都是宾馆。这个村的宾馆太多了。现在是秦皇岛的旅游淡季啊，现在在这里住宾馆非常的便宜，最便宜的只要40块钱，而且这里的民宿环境都普遍好，毕竟是旅游区啊，比火车站的环境好多了。在这个村住宿，选择的范围很大呀，各种房型都有。它这里的房子间隔都很宽呢，并不是广州的握手楼啊，这个环境还是相当不错的。这边的美食也相当的火爆啊，尤其是海鲜。这条胡同走一走，这条胡同也全是宾馆，太多了，一条胡同20-30家。在刘庄村有10几条胡同，在刘庄村这种宾馆至少是300多家，还不止。我之前在福建厦门旅行呢，也是一个渔村，也全是这种小旅馆，但厦门的那个渔村基本上都是握手楼啊，隔音很差。但北戴河刘庄这里的民宿隔音效果还是比较好的，因为我住了好几天呢。现在刘庄村的民宿入住率都不是很高，因为现在是旅游淡季，如果这个时候选择来这里住旅馆非常的便宜。感觉走错了路都是旅馆，这个村的旅馆太多了。晚上的时候，这些招牌亮起来的时候还非常漂亮。这家海鲜店比较火，哇，这边一条胡同也全都是宾馆，这
这个村的宾馆太多了，竞争也是非常的激烈，可以看得出旅馆行业还是很赚钱的，不然也不会这么多人都做这个行业。在刘庄吃饭还是比较贵的，因为是旅游区，这边一条胡同也全都是宾馆，密密麻麻的宾馆太多了。我们再继续往前走，下面也全部都是旅馆。看一下这条巷子，这有一种香港的感觉。这个巷子窄一点，可能隔音效果差一点，但比广州的城中村宽多了。你还可以跟房东租个电动车，到海边逛一逛。刘庄夜市街一到了晚上就热闹非凡了。哇，这条巷子里面也全都是旅馆。这还没有到旅游旺季就人山人海了。如果是七八月份的旅游旺季，可以想象一下那个场面。只要有巷子都有旅馆宾馆。我估算了一下，在这个村的旅馆宾馆至少有500多家。一个村有这么多宾馆旅馆，太不可思议了。我走了全国这么多城市，这是我见过的旅馆宾馆最多的一个村。行吧，这里就是秦皇岛北戴河旅馆村刘庄。这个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浪子在穷游中国的路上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